说好了，咱们今天只买丈母娘的，新年礼物不许去买。用不上的，我一定买了，我就用得上了。我去！哎，那个不许不买。我还生气了，还其他东西。哎呀，我不丑了，这我妈买的什么？买了。倒是挺帅呀，哪儿拿的给我拿回去。去要买，这个我妈爱吃，真的。你确定不是你爱吃这个？真的，我妈爱吃。干什么呢？没结账呢。我黑你，是吧你？我怎么感觉是你喜欢吃这个东西呢？不喜欢，我也可喜欢洗这玩意儿。这洗这玩喜庆年年年货礼盒，里面有好多种小零食，估计大小孩都能一起不能吃。你买这么精美、这么贴心、这么省心的礼物，这我妈她肯定开心啊！而且里面还有零脂肪和猪肉果冻，你吃也可以。不是给我吃吗？哎，你具体查。再不多买一就没了，把你带回家，你懂不懂？不是，那线下抢光了，就在抖音喜之郎旗舰店买啊，一样的，几十块能买2盒呢。那现在要买，是不是也该给叔叔买点什么东西呢？对呀，买点我爸也需要。不需要这玩意儿，不需要这个。妈妈，我个贱逼。